起饭，起饭，起饭，该起床床了。干嘛呀？今天又干嘛呀？起床床，人家要吃馄饨炖，你快点起床吧，人家煮馄饨炖，你起不起？哎呀，吃馄饨炖，你快点起，别再睡了，你再睡你就不爱我。病啊，国浩。我要吃馄饨炖。今天咋了？你起来嘛，都几点了啦？几点了？都好几点了啦，帮人家煮馄饨。对，起来，起来，快一点！不起，人家肚肚饿啊！你饿不饿自己煮？你起不起？不哄你，你还不干事儿了是不是？起不起？快点的，怎么那么烦呢？事儿那么多呢？咋了？老娘不发威，你把我当啥玩意儿呢？快点起！冷，你冷个屁！煮馄饨去，煮馄饨去！啊！你把我手给弄劈了，疼死了！你打老娘！快点去！我数三个数，一、二，就不去。就不去，打死都不去。那就把你打死好了。把你打死。老婆，煮馄饨的呢？咋的？你不要吃吗？我还泡面面了。咋的？你要说啥？你对人家真好，爱你。咋那么恶心呢？你是不是欠打呀，国浩？你今天咋了？给你三秒钟，给我恢复正常。你干啥玩意儿？咋的？对你好点，你不满意啊？再打，我跟你说，你再打人家，人家就锤死你。来啊，哼，人家可爱吗？你给人家做的爱心小馄饨，人家好感动哦，爱死你了。滚。老婆，煮好馄饨的啦。你不要吃吗？快吃啊，别录了。哎呀，我要你喂我嘛，快点喂人家，人家饿了。快点儿，人家都闲疯了啦，想找点事情做，你喂人家吃馄饨炖。来，哎呀，吃，烫烫，给你吹吹。吹。哎呀，你吹人家一脸口水。给我吃。烫吗？嗯，烫啊。你喂的馄饨炖最好吃了。你是不是？人家还要吃，好吃。这个馄饨的是什么馅的呀？猪肉馅。怎么可以吃猪猪？猪猪这么可爱，而且人家也属猪猪。你属狗吗？我属猪，你属狗，傻子。而且你也属猪猪。哎，你别摸我腿，快吃。哎呀，要吹吹吹吹，自己拿去。烫烫，自己拿。烫烫，那你放地上。3、2、1，好。老婆，干嘛？你过来陪我看奥特曼吧，一起看呗！救命，爱你哟！来嘛，你疯了吧你！来，一起来看这个奥特曼，特别好看。哪奥特曼呀？什么奥特曼啊？为什么要跟你看奥特曼？我有我自己想看的东西，为什么要跟你看啊？你看不看？我不看，不看。咋了，王天梦？我是给你脸了是吧？过来，跟我一块看。你干？嘿嘿，我现在防得住你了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我跟你说，你快点，我数三个数，王天梦。你不是撒娇吗？撒呀！我撒什么娇？我学你，快点的，跟我一块看，听到没？不。咋了？不就是学羊驼吗？谁不会呀？乖。我不敢。咋了？还敢吼不？你再吼下。过来，一块看看不看你？看不看？我不敢。你看不看？我就跟你，我好不容易，我跟安利给你个这么个东西。你的东西那么难看。我就不看。你干什么？你跟我你撒娇吗？你陪我一块看个东西。啊，现在就这孩子撒娇，这叫撒娇？你会撒娇吗？那我接着撒娇，陪我一块看，操你大爷的，啾咪！毕鑫，看不看你？警告你了啊！我就不看，打死我都不看。那么倔强呢？我打死不看奥特曼。那么倔强呢？咋了？就不看。老婆婆，我饿了。我自己点菜呀、啊，跟我说呀、啊，我给你变出东西来吃啊。我给你做满汉全席啊。你点外卖吗？我想吃鲍鱼饭。鲍鱼饭自己点。我要吃鲍鱼饭饭。不给你点。你点吗？你好恶心啊！我滚！你别碰老子！我对不起。滚！你给我点。你大爷！你给我点。点个大爷，没钱。你给我点啥玩意儿？太恶心了，你滚好不好？你滚！还学不学？接下来跟着我学。我不学了。
王老师啊，咱们在外面散散步好浪漫哦。凌晨12点散步你觉得浪漫？你是不是对浪漫有什么误解？就是很浪漫嘛，你顺着人家不行吗？再动把眼睛戳瞎。哼，哎呀，老婆，人家怕黑，你走慢一点，要不你就牵着我走。那你干嘛呀？人家怕黑吗？你是怕迷路还是怎么着？这么小地儿你也能迷路啊？你怎么这样啊？你那套对我一点用都没有，你知道吗，郭浩？你好坏呀！女人不坏，男人不爱。那你要不搀着我走吧，我好累呀。弹起来怎么的？还得我搀着你走啊？我走不动了。那别走，我走。哼，你不服啊，我就不走了。嗯，人家累了。就是就此，我爱他，受了眼。